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欧夫西房车记。大家没有看错，我们又回到了成都。要过来这边给车做个保养。然后呢，肉左还有一些想吃而没有吃到的东西，我们要过来这边品尝一下。早上6点钟，这边营地就停电了，到现在还没来电。我看是因为我们这个箱体跳闸还是什么原因啊？现在这个车里边温度直线上升，已经到达28度了。昨天晚上这边还有2辆车，但今天都走了。果然是停电了。这边应该是片区性停电，看水还有没有？哎，好在水还有。我的天哪，这没电就很难受了。在这边扛不住了，没有大空调还是不行啊。成都这边还是热，我们现在要把它收了之后，还要去找电去，扛不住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去那个2号营地啊，在改装厂那边，说那边有电，我们过去看看。3台房车，各种收拾，太热了，已经出汗了。简单的收拾了一下，我就先过去，他们还要收拾。我先过去看看那边情况怎么样。一会儿我们这边的车都得过去。地方没法待了，全都是被热醒的，都不想起床的，没有办法。走，我先过去看看情况，从这个小路一直过去，啊，出去了往左转，就是那天我们走的那条路。车开到了他们这个2号停车场，这边是有电的，我们可以把车停到这儿。这一排电箱都是有电的。好了，我们到了，车就不再往后倒了，再往后倒的话，这是个斜坡。哎，对，这边是有电的啊，续命。它这个2号营地就是没有水，水的话应该是要到那个厕所去接啊，就这边就只有电。行，我们现在最主要的是要电，水不水都是次要的。这边没有电就活不下去了。OK， 哇，现在夕阳西下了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出去吃东西去了。我的鞋子弄掉了一只，被这个狗子不知道咬到哪儿去了，找了好大一圈，愣是没找着。那我现在要把这个电给取了，
收了，我们开车过去，去吃兔儿火锅。好，走着，咱们吃饭去。离我们这儿还是有点距离啊，虽然说都是龙泉驿，那边属于龙泉驿，但是还是有点距离的。12.4公里离我们。知道什么是吃货了吧？我们就是典型的吃货，开着车过去吃去。我们2台车找到了一个绝佳的停车位，从这儿步行过去200米就到吃饭的地方了。那边实在停不了车，是一个小巷子。走吧，锁车门。把小浪浪带着呢，小浪不带不行。这边从那边上去，等一下叫顺序。还记得上次我们来成都的时候，这边的一个网友带我们过来这个吃，当时是我们参加那个不是参加，就是参观成都车展，就他们家银三江兔儿火锅，来吧。难道是要排队吗？啊，不用排。对对对，这样，主要是因为热吧。你好，老板。10位。啊，先坐。坐哪位置？选一下。选哪点2块？10位，10位。哪点2块钱？31号。好。我们一定要找一个带这种风扇的地方。31号。看一看。31号。31号在哪儿吧？这儿啊。10位嘛？啊，10位。10位啊。我坐这行不行？这要2块钱。这10位点大份了。啊？大份了。大份吗？要点大份吗？大份吧。啊，来个大份。来个大份嘛。天一热就没那么多人了。看这边都打着光董董在这吃。摸一下。你们要喝什么饮料不？还能再吃哈，好，谢谢。哇，这么一大锅，太巴适了。它这个里面直接把那个什么莴笋啊、芋头啊，全部煮在里面了。对。然后刚刚问了那个大姐说的，就是开大火，然后等它长开了以后，就可以开锅就可以吃。对。哎，然后它这个佐料是怎么配的？我都忘了。我也忘了。你问一下。喜欢肉肉夫妻的话，点关注，强烈推荐，评论转发。之前有一个网友带我们过来的，就是成都这边的。来吧，整。来吧，我们做蘸水，原汤蘸水，来点蒜泥。火锅就是一定要多多的蒜泥。对，来，顺序你们自己来了。你自己来哈，然后香菜。好烫！小心。然后呢？芹菜。小芹菜。芹菜是非常重要的。你会发现它全部都是拿这个梗给我们。啊，然后等这个汤涨，再等这个汤再开一点的时候，舀这个原汤过来就行。我准备加点这个甜辣酱。你闻这个味道吗？就小时候吃炸馒头的那个。对，是的。对。加点这个，你们要加点这个吗？不加这个，就加这个。好，我来给你们弄。来吧。小心烫手。来碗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
哇，再来一瓢。给他稍微解解。好，可以。原汤一定要油啊，你们可千万别只舀这个汤，一定要这个油才香。来，开吃。首先有个兔儿，兔儿，这个不辣，这个不辣。好嫩哦，一说就说到里头去。请说普通话。好嫩呀，一说就说进去了。你这个川普。对呀，还是那么好吃啊！对，好，我迫不及待了，我拍他们吃。一如既往的好吃。我要开始。一定要多放整一个蒜，我觉得这个蒜多了才好吃。哎呦，一来就来了颗肝，哎呀，这个运气是有点好哟。土干儿，吃一点。哦，好香啊！爽，太爽了。哎，我们就是这样的，每当要吃美食的时候，有一个人不能吃，要负责拍，哎，就忘记了，经常性的搞忘。抵不住的诱惑吧。这一顿实际上是肉左心心念了好久了。因为去年我们在这边的时候，肉左就想过来，我就说这边太远了，懒得开车，就没过来。来，尝一坨兔肉。是不是一家一家的头？好嫩。是吗？贼香，非常入味儿。吃饱喝足，太爽了！哇，今天这一顿吃的那是相当的爽。等一下，抱你啊！要的啊！走，我们去吃冰粉去，一定要凉快一下。衣服全湿了。太热了，好吃。一说太热了，他们这服务员撇个嘴。但是通常有空调的地方啊，那个味道不会有那么好。想吃到味道，就是得到这边来。哪儿有冰粉？纯手工冰粉，哇，这个啊，对，哇，冰粉儿，手工冰粉儿。本来说是一边走一边吃的，但是他老板给的还是很扎实的，我们就在那儿蹲着吃，吃完再走。好。哇，这个冰太爽了，爽得很。哇，给我热惨了。太巴适了。吃饱了，回来了，哇，太夜了。夜不夜呀？我赶紧给你开空调，你先别关门吧。先，怎么样？车里边？热，我还以为你这么淡然的进去，车里边不热呢。来，下去。
逛充压店。哇，我的天哪！这真的热。我 T 恤全湿了。看到了，胸口啊！我赶紧发动汽车，开开空调，舒服一下。你发动车我就关门了。哎。